败类，政治渣男嘛，社会败类，柯文哲够胆过来，死啦嘛！你是做人无品嘛，做事无能，寻仇无胆啊！柯文哲一而再，再而三的消费陈菊政治前辈，对他的宽厚口不出恶言。柯文哲这是典型的政治渣男啊，败类。陈菊对台湾民主运动的奉献，我们台湾社会大家都了然于胸。陈菊担任高雄市长期间内，他的市政成绩数一数二，名列前茅。这些都不是你市政敬陪末座的柯文哲可以比拟的。更何况柯文哲，你是靠着民进党的支持拉拔，才造就你今天成为首都市长。结果你对民主前辈，对一位曾经栽培你、拉拔你的陈菊政治前辈，你是如此的羞辱、霸凌。所以我认为柯文哲这是典型的做人无品、做事无能忘恩负义、恩将仇报的政治渣男。柯文哲，你当时出任市长的时候，柯文哲经常口无遮拦乱讲话可是当柯文哲经常性的乱讲话的时候，当时陈菊展现风范，陈菊还帮柯文哲讲话。陈菊说：“柯文哲讲话明快直接，很可爱。说柯文哲已经道歉了，应该给柯文哲机会。柯文哲收割这么多民主前辈，他们当初坐牢，甚至冒着可能被枪毙生命之危，来争取今天的民主的果实。结果柯文哲你收割了，你还对这些民主前辈们极尽糟蹋羞辱。所以柯文哲你是忘恩负义、恩将仇报、败类、政治渣男啊，社会败类。柯文哲够胆你过来，死啦嘛！你是做人无品嘛，做事无能，寻仇无胆啊！